今天和大家来聊一下，女人这一辈子到底有多难？结婚吧，没了自由；不结婚吧，说你是大龄剩女；生孩子，累的是自己；不生孩子，说你不是好女人；干点事业吧，说你不顾家；不干事业吧，还说你没能耐，靠别人来养活；化点妆吧，说你太招摇；不化妆吧，说你是黄脸婆；交点朋友吧，说你不安分；不交朋友吧，说你不会为人处事。女人这一辈子其实挺难，总结来看就一句话：心是父母的，身体是老公的，时间是孩子的，只有皱纹才是自己的。在这里奉劝所有的女人们，是时候该爱自己了。也请所有看到这段视频的男士们，珍惜身边的女人。女人这一辈子不容易，各位家人们，如果